在今日半暝有冷气团摇水器和合盘山落雪，也是今年入冬以来落雪落上济一回。苏贞昌在今日下晡带雷哥总时，不过总统蔡英文有介绍，目前雷哥是未有变动。韩国瑜总统选输了，今日去到高雄市政府上班，用记者会甲市民会市里，针对罢韩是用平常心看待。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月13 AM 新闻，我是嘉豪。讲到冷气团，搁再加上华南的水汽，和合欢山伫半暝开始落雪，一直落到透早才来停止。也因为真侪民众想要上山看雪，公路局要做交通管制。另外，玉山透早也落冰沙巴，而且这阵冷气团会影响到拜山，而且民众就爱穿雨袖。有真侪民众听到落雪消息，就起来山顶佚佗。有拄在包目沙国小内的学生，拄好拄到今年入冬以来上大的雪。木栅，登山成功，勇往直前。以前有看过吗？没有。啊，还有大学生朋友小招来山顶浴雪去毕业上。是上来办，然后对，就是跟家里沟通很久。因为伫咧武岭到合欢山总一地啊，积雪较高，佮加上拄在一速加线24公里，远方的所在到41公里花莲大武岭的路段，拢有交通管制，若是无挂锁链就袂当通过。有桥倒摆人就去用要求讲爱落山雪都别违规。他现在过不去怎么办？输啊！我有建议他，没有了。这个大哥有告诉我走地形产业道路那边到底山都可以通。那你比较安全就对了。对，那边没有下雪啊。根据中央气象局的资料，海拔3402公尺的合欢山山顶气象站，透早测到摄氏零下2度至3度，配合华南水汽刷入来，合欢山、玉山等3000公尺以上的关山落雪。对南道县的昆阳到花莲县的小虹口，积雪上深达到10公分，玉山7点外毛落比雪。那不过因为这波水汽已经快要结束了，所以在今天下半天之后，水汽会渐渐的转干，那下雪的条件也会逐渐的降低。而这波冷空气的影响，主要会从今天一直持续到礼拜3的清晨。中央气象局提醒民众，受到大陆冷气团的影响，中部以北甲东北部的天气较冷，低温伫咧12度至14度之间，17会搁一届来变寒，北部甲东北部的温度会搁降低，衫一定爱穿雨袖，爱注意温差的变化造成的身体影响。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咱来关心到咱的身体健康。中国武汉的肺炎，世界卫生组织正式把这个病毒号名叫做2019新型冠状病毒。目前除了中国以外，包括着台湾、韩国、新加坡、香港等等的国家，拢有通报怀疑的病例。不过大部分拢唔是，无就是当地检验。另外，台湾也有2位专家到昨就去到中国的武汉，要来了解这个病症。中国武汉肺炎疫情，即阵当地病例11741例，其中重症7例，1例死亡，6例出院。世界卫生组织甲即摆检测的病毒号名为2019 nCoV， 也就是2019新型冠状病毒。用地名来命名之后，其实就引起很多外界的一些质疑。MERS 其实也有造成韩国的疫情，只要它一旦流行起来，其实很多国家就会一个一个要被加上去，所以这样的命名法则是有它的漏洞存在。所以后来其实世卫有决议，就是说新的病毒的命名的话，尽量不要用这个地名来命名。疾管署表示，即阵除了中国，包括韩国、新加坡、泰国、港澳也拢有疑似通报病例，也佮即阵拢排除也事件严重。而在国内部分，也佮再新增加1例疑似个例，是一名南部40外岁婚姻人，伊月初北到武汉探亲。8号返来台湾，12发烧到39度，经过病院检验流感是阴性，无肺炎的症状，因为符合通报定义，正在负压隔离治疗中。至于进前，国内有3名怀疑个案，也已经排除了。目前从他没有去过这些华南市场，以及没有肺炎的情形来看，那这个疑似的情形是比较低一点，还是会经过检验之后再来确认或排除。为了了解当地疫情，疾管署已经派2名专家伫12日暗时到武汉13点开访查，预计停留2天。行程由中国官方安排，等专家返来台湾了后，会统一对外报告相关内容。记者综合报道。讲到2020年的选举已经结束了，行政院在今仔日下晡召开临时议会，讲到为要尊重宪政精神，院长苏贞昌带内阁总时，蔡总统也甲苏贞昌留。由于院长一开始他就有提到，
那的确，这是一个宪政的流程，我们必须要完成，并且整个内阁团队的执政的绩效获得总统的肯定。那院长既然已经接受总统的慰留，那今天我们就是走完这个总辞的这个行政的流程，以尊重宪政的精神。总统蔡英文在今仔日亲嘴甲苏贞昌讲，希望会当继续带行政团队。库拉斯也表示讲，苏贞昌有接受总统甲劳，希望未来会当继续做伙拍拼。另外，内阁的各部会也要接受苏贞昌甲因劳，目前是无调整的规划。恭请院长讲话。讲到新国会第2月初1要来开始正式运作咯，这回也是两大党、两小党的局面，只是由民众党来取代亲民党。另外，立法院长会上来做咧，民进党的立委陈明文表示讲想要拼看卖。另外，民进党团的总调郭建明加前行政院长游锡堃，拢是大家真期待的人选。新国会2月1号开议，第一件就是国会领头之争。因为民进党在2020大选摕下61席，超过一半，有立法院领头保住主导权。党内顺利连任的立委陈明文，顶届捌表示态度要争取，而这届也无想要让。只有名列无分区的前行政院长游锡堃，更加被看作是刷总统钦点，甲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的两人搭配，呼声真悬。只有民进党团总调1人郭建明也是热门人选。现在已经出现三强确立的态势了。第一个要尊重蔡总统，蔡总统对于选后等政治布局以及人事安排的布局。第二个尊重就是尊重党团大家的讨论以及共识。苏贞昌院长这1年多把行政团队带得非常的好，我觉得苏贞昌院长应该继续来担起这个责任。来寻求您的支持了吗？没有啦，没有，因为我已经没有选票了。什么人要来做立法院长？民进党内有意愿的人未少，也有待整合协商。国民党团也强调会推出家己的人来竞选。不过，2020年新国会重新洗牌，台北市长郭文铁率领台湾民众党取代亲民党。虽然新国会依然维持两大党、两小党的局面，但国民众党初入国会成做第3大党，考验到新国会的运作。最重要还是他的理念是什么，他针对议题的看法是什么，而不是为了结盟而结盟。建立在可以沟通，可以沟通、可以论证、跟辩护的立场上，不是只有操作网军这种推机机带风向的这种文化。立法院是讲究高度的专业的，不是白目有用的啦。郭文铁甲蔡壁如送入国会，互伊迄地主的丰富，也讲为郭建明感觉烦恼，也有郭建明敢若认为无啥物，也算民众党讲立法院需要是专业，毋是白目。新国会还未开机，就批到迄药味咯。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在今仔日接见美国华府智库的访问团，特别有讲到台湾日前有通过反渗透法，是要强化民主的防卫机制。未来希望会当甲理念相悖的国家来合作，签署台美双边贸易协定，也会带动双方的经济成长。不过 ，AIT 主席莫健也讲，蔡总统在第2个任期内，也是爱解决美国猪肉、美国牛肉入来台湾的问题。总统蔡英文顺利连任，再去接见华府智库美国企业研究院民主甲印太战略访问团，表示过去3年台美关系达到上好的状态，进程台湾通过反渗透法来强化民主防卫机制，未来嘛希望讲会当甲理念相悖的国家来合作。这里就是守护民主价值的第1道防线。那上个月我们也通过了反渗透法来强化民主防卫的机制。未来我们也希望跟理念相近的国家合作，针对媒体识读、民主素养以及民主防卫机制等课题加强交流，让台湾可以持续的为世界的民主做出贡献。蔡总统嘛表示，去年美国的国际知名企业嘛拢伫咧台湾扩大投资，伊相信签署台美双边贸易协定会带动双方经济成长，创造双赢。毋过讲到美台经贸关系 ，AIT 主席莫健伫咧受访问时阵就表示，伫咧蔡总统的第2任期，美伫美国问题会当有进展，表示讲美方真注重这个问题。I think we hope for progress. Yes, we'll see what happens. It's hard to predict, but pork and beef, as you all know, has been a traditional issue that we think needs to be addressed. 莫健嘛表示，美方会继续呼吁两岸和平甲对话，嘛希望讲中国会当听到这寡呼吁。I hope that they will reflect. We will continue to call
for peace across the strait, for dialogue across the strait, and we hope that Beijing hears that call. 啊，毋过针对世界各国拢来恭喜蔡总统顺利连任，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是批评讲，有关国家的做法违反一个中国的原则，中方对此表达强烈不满甲坚决的反对，已经向有关国家提出严正的交涉，爱慎重处理干涉台湾的问题，毋通向台独势力发出任何错误的信息。记者综合报道。 高雄市长韩国瑜请假选总统选无调，在今日登到市政府上班，也召开临时记者会，针对3个月无上班甲市民会失的，也无打算要选国民党的主席位，也会用平常心看待伊要互罢免的这个代志。 支持者早就回到高雄市政府，要替小假上班的市长韩国瑜加油。请假将近3个月参选总统失利，韩国瑜13号早起8点50分钟回市府，也毋过因为无安排公开行程，10点伊特别加开一场记者会，向高雄市民道歉。很抱歉，整整将近3个月的时间离开高雄，那对市民朋友非常的抱歉，没有好好陪着大家。那我们市府团队在这个3个月该做的工作，并没有停下来。 这里表达对市民朋友的歉意。今天是小假上班第1天，市府团队一样会上紧发条。韩国瑜强调，刷落来回归市政，首要重点是让市民好好过年。市府小内阁也未变动，也毋过被问到9日共识等国情问题，韩国瑜认为，目前只专心拼市政，无适合去讲，也无规划竞争国民党党主席。目前党主席这一部分完全没有这个规划，那有的选举失利了。 在这里啊，真的，我心里面也是非常的难过。那我希望他们也能够不要太多沮丧。也毋过，主张罢免韩国瑜的团体3号随即被指展开邮票活动，对韩国瑜的道歉并不认同。他是说，因为他没有陪伴高雄人而道歉嘛，最主要在这边，他从来没有为他几10项的政治承诺、政治支票没有完成而道歉，他从来没有为他的这个背弃高雄市民而道歉。 高雄市议会民进党团是召开记者会，要求韩国瑜加速兑现政见，也未当让过去清洗助选的人搁回来过市府。去帮你选总统、选战的这些政务官，今天你的团队落败了，高雄市民也没有义务再回收这些落跑的政务官。 韩国瑜表示，目前并无规划让清洗的政务官搁回来市府，也认为就任2个月了后，就继续有罢免的声音，会平常心面对。记者综合报道。谢谢各位。讲到这回选举的结果，国民党是输真济，外界拢认为是党主席吴敦义的关系。内面较少变背的也讲国民党爱改革。吴敦义辞掉党主席的位置了后，有人希望侯友宜无就是马英九回来接。 国民党在今仔日也举行中央工作会议，针对着这回选举结果要进行检讨。新北市长侯友宜大力推销新春游新北市，要甲大家讲新北市真舒适。不过2020大选结果，国民党大败，外界甲问题指向是党主席吴敦义，亲中派化改革。不过吴敦义若是请辞了后送来接，未少人直接点名侯友宜。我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非常的了解目前所有党的问题的存在在哪里，我们好好的静下心。 好好的检讨，尤其先检讨自己开始。朱立伦市长是的，我相信大家都有很多的想法，我都祝福大家。真侪人希望侯友宜带头改革，但是侯友宜以先检讨家己来回应，敢是心内已经有推荐的人选，伊拢无要讲，马上点名回应党主席前总统马英九早起是真低调去自我。国民党败选，国民党应该讲改革才对得起经国先生。 国民党哪像一定爱改革，唔哪爱世代交替。亲中派阁爱不分区立委当选人吴思怀，家己辞掉立委。中常委该吴敦义马上请辞，唔免等到15月中常会。我希望吴思怀将军也要倾听各界的意见。国民党的章程里面没有一个字叫总辞，马英九也指定一个照章程来指定一个代理人，他就辞职了，就走人了。哪有什么还要等到中常会呢？ 伫中常会进前，党内8日的中央工作会议个先定调，成立专案小组进行败选的检讨。
我们党内呢会召开一个专案小组，那针对我们这次选举过程当中的一些挫败的环节，我们会进行深入的探讨跟反省。选举失败嘛，激起改革的意志，但是国民党并不是第一届话要改革，要安怎通盘改革，甲时代对得，恐惊不是一句世代交替，各个党做甲到。记者综合报道。经过这回选举了后，正做国会第三大党，也就是民众党，因在今仔日公布因的党团总调是由不分区排第一的台北市劳动局长赖香婷来担任。另外，国民党团也对民众党来表示，拄当选不分区立委的蔡碧如也回应讲，未来会针对各种的议题，甲各政党来合作，正做在野党联名。露出灿烂笑容，台湾民众党立委当选人蔡碧如准备离开台北市府，转换跑道进入国会。对于台湾民众党伫这摆大选摕到50不分区立委，成为国会第三大党，感谢寻求其他政党合作的机会。蔡碧如表示，只要议题符合，任何政党拢有合作的空间。我想大概就是要不要提出一个在野大联盟的概念，然后，但是我觉得，因为大家有共同的理念，但是我相信有一些对民生经济的议题，我想这个是共同的愿望。蔡碧如也公布，民众党党团总调将由赖香玲担任，副总调是张基乐。至于委员会如何分配，目前也伫咧讨论。民众党主席也是台北市长的郭文德，在2号暗时启程澳洲进行城市交流访问。伊笑咧讲，国会历年过半，民众党不是关键少数，无法度影响立法院龙头竞选。对未来应该安怎解决两岸的时局，因为双方拢需要智慧。这一次选举哦，但有人在开玩笑说这个共产党是国民党的猪队友嘛哈，不过这也是反映台湾民意的态度嘛哈。所以我觉得面对问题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的，所以这个大陆方面常常推出什么惠台措施，结果台湾人越跑越远，那表示说他过去那一种打压政策还是有问题的。在2020大选拍了关键的一战。蔡碧如表示，党部将由秘书长张德荣负责，所落来目标就是要互党工党员全台遍地开花。台北市府小内阁传出异动，研考会主委吴家德请示核准，将由乱家人接任。至于黄静莹感谢转来台北市府，也是将会转战国会。蔡碧如表示，将会尊重伊本人的意愿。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回选举的结果，也代表着时代力量不分区，也就是小灯泡的妈妈王婉如会当入到国会。不过，所有网友伫伊的面册用话解恐吓。王婉如在今仔日去到派出所报警，这位网友也在下晡去到派出所做笔录。结束了后，也公开甲王婉如回失礼。另外，无党籍的立委林昌佐是顺利连任，未来伊安怎规划呢？大家拢嘛真关注。选举结束啊，时代力量不分区立委摕到3席，主张要予未来国会会使有温柔而且坚强力量的小灯泡妈妈王婉如，这届顺利入去国会。不过，伫咧选举了后，煞有网友伫咧面册闹话，讲无要紧，王婉如也有2个囡仔会使去访台，等等恐吓的言论。王婉如透早伫咧律师的陪同之下，到西湖派出所以刑法第305条恐吓危害安全罪对网友提告。我们虽然很捍卫台湾的言论自由，但我们不应该让言论自由无限的伤害。身为一个妈妈，尤其是我们曾经发生过这样子的悲剧，我们真的希望说，他真的是比较宠溺，我们也不想要呼吸这种恶意的言论，持续的让很多的家长，包括我自己，都觉得担心、所害怕。这届无缘入去国会，时代力量的立委黄国昌后续是不是会拼党主席，延续战神的能量？时代力量表示，这阵内部也未讨论。若这届顺利连任台北市万华北中正的无党籍立委林昌佐，新国会是不是会挖向民进党这边加入党团的运作，或者是挺立营所杀出来立法院的龙头人选呢？林昌佐表示，这阵也未讨论。你们也知道，这几天大家都在忙这个卸票，那选战后续的这个收尾嘛，所以这个比较及时性的新闻的这些议题，其实我们团队内部都还没有讨论。2020大选结束啊，未来国会立委的席次，立营的席次过半，那拿力伫咧国会也是占多数，正做关键少数的小党立委要安怎布局团结力量，也是外界关心的重点。记者阿敏金对玉水台北报道。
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讲到今年的台湾灯会是伫台中的后里。交通部观光局公布今年的主题“心生守护光之秋”，是用结子和法院正做一张大树的原理去做设计的，而且也用光影来做设计。咱也带各位来看，这个所在先看先赢。美丽光影，2020灯会主题正式公布。这张大树仔内面有巧妙的设计，包括代表全台湾乡镇的花蕊，也有代表人民的心形的树叶仔。注定会搭配光影秀，后面将正晚的距离来观赏，到时阵会让伫咧电梯卡来散步。掉下一颗种子，那个故事，然后那个金亚现在蜕变成一棵很大的代表台湾精神的参天大神木光之树。注定是改变以前拢是新秀的设计。不过，碎爬高瓦顶依然是用新秀的设计。设计者用鸟子带帽做概念，和细只鸟子穿着代表喜气的红衫，随着高瓦顶顶头的手把，会当做出拜年恭喜的古锥的动作，也当把手把拆掉了，当做红仔来耍。双面印刷的这个设计，然后呢，在同一张纸上，小朋友在同一张纸上创造出两个截然不同的角色。那小朋友拿到的时候呢，他可以选择要组成正面的老鼠新郎，或者是反面的鼠新娘。整个策展是由我们观光局负责，啊，那今年在预算是突破过去是高达1亿5500多万元。交通部讲，台湾灯会成立第31年，希望升级经济，兼顾着环保永续的展览。这边伫咧中央灯区观光局有开1.5亿的补助。也创历史纪录，台中灯会会伫咧2月初8元宵节迄天正式点灯，现场也会分碎爬高瓦灯，到时台铁的车站会有转停的接驳公车，希望民众会当尽量坐大众交通工具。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北北风灾受损真严重的台20线南环公路，经过10年的整修，在今仔日总算开放高雄梅山口到天池这段路。真侪民众透早就到关节口去排队，不过公路局也表示讲，目前敢若开放3.5吨以下的车会当驶去哩，时间也限制伫透早8点到下晡1点。早起达到8点，南怀公路梅沙口的关节点正式开放通行，后壁的车排队要到200公尺，拢是专工来看经过10年才搁一届重现的南怀公路梅沙口甲天池段。那都快掉出来了，太美了。我是大概11月份的时候，然后就突然间就下这一天假，然后可是那时候还不知道说他今天会通车，就刚好突然间今天通车，然后想说既然都下特休了，所以就是一定要来。这段路伫咧高雄桃园区内，总长25公里，北北风灾时阵损害甲真严重。公路单位用10年的时间来修理，13虽望开放，不过敢会当通过3.5吨以下的车，一天开放5点钟。初期我们只开放小客车还有机车、重型机车来进入，那开放的时间是我们的一个早上8点到下午1点可以进去。南怀公路是1968年到1972年起的。梅山口甲天池段的风景是真水，有真侪游客少年要10年，第一天就有700台汽机车，要2000个人来。对当地居民来讲，这段路的开通，嘛代表因的农林产业会当恢复。很多农人种植很多的一个种植产业，那因为这个路段今天开通了，对我们农人跟我们原乡的老百姓来讲是非常的有利。公路局表示，目前因为路容无够，真侪路段为红线袂当停车，希望讲用路人会当遵守，才袂来去影响到行车安全。大家下晡2点会有保全人员甲地方警察单位来苛刻用路人离开。下晡3点进前，路段全部关制无车，不过今年距离过年进前，暂时未做总量的关制。记者综合报道。在今年初，有民众去到玉山国家公园佚佗，说互草հետ麻攻击，想袂到这只草հետ麻过两天煞来死亡。经过检验，竟然出现讲有弓腺病，也就是小狗病病毒。好佳在无真正去咬到游客，也因为小狗病的疫情伫国内也未解除，去年就72例草հետ麻有小狗病的病例。
这只被关伫笼仔底的草հետ麻，都是今年元旦出伫玉山国家公园塔塔遮游憩区，主动攻击游客草հետ麻，伊过2天就死亡。经过检验了后，确定是小狗病阳性病例。好佳在游客只是被夹到鞋啊。我们研判这个事件应该是属于个案事件，那我们呼吁游客在旅游的时候，遇到动物也不要接触它。草հետ麻是夜行性动物，大部分伫中继海拔活动，真少到高海拔。防检局指出，伊若是伫24夜出伫并且攻击人，恐惊已经发病。因为塔塔遮游憩区并无禁止民众带猫仔狗仔进入，防检局再次呼吁，厝内的猫仔狗仔一定爱注小狗病预防针，若无会带来真大危险。我们一定要在我们的狗猫这一块，因为它是我们的最亲近的动物嘛。那如果说这一块你没有去做防护的话，那野生动物那跨物种到狗猫的话，那人就危险哦。国内小狗病疫情继续发生，去年有原有72只草հետ麻加1只果子麻验出小狗病阳性。局管处呼吁民众前往山区尽量莫接触野生动物。防检局表示，会当穿着长裤、长袜加狗的防护。万一不幸被感染小狗病的野生动物夹到伤，随就医也会当保命。若不幸发病，死亡率是100%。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歌说分明，菲律宾的活火山塔尔火山对12下晡开始喷发，伫火山半径14公里内，超过45万人拢爱撤离。马尼拉的国际机场也受到影响，有500外航班来取消。当地政府也甲警戒救援到第4级，也讲火山将可能伫几点钟，甚至是几天以内就会大爆发。已经43年无喷发的塔尼火山，对12下晡开始喷发，喷出真大机的烟条甲火山灰，引发附近所在出现75摆地动。13透早进一步喷出岩浆，当局甲火山的警戒提升到第4级，差1级就到上悬级，并且警告塔尼火山真可能在未来几点钟，也是几天内严重喷发，而且真可能会引起火山滚高龄，也就是火山爆发了后，落入海中的火山沙啊，推动海水甲产生大涌。不过，也是有游客为了要看火山爆发，嚟到当地旅游。It's let's say once in a life, experience for us because we have no this phenomena in our country. So for me, it's very, very, very interesting. 塔尼火山是有名的观光景点，大伫周围14公里内危险所在，人口超过45万人。当局表示，这个所在所有人拢必须撤离。13号疏散超过16000人。然过部分的民众因为能见度真歹，欠缺交通工具，无法度来撤离。Siempre ser takot, taranta. Mga isip nyo? Di siempre may salbahang buhay. 另外，真侪火山灰一直飘向北边，首都马尼拉加第一大城回松市拢受到影响。马尼拉国际机场也一度被迫关闭，超过500个国内外航班取消，13部分航班开始陆续恢复。菲律宾政府宣布，受影响所在公家机关甲学校13是停班停课，股市也暂停交易，并且呼吁民众尽量伫室内上好带喙暗了后，结果造成喙暗拢互买了咯。Nag-aalala po dahil siyempre may mga sakit po, lalo na yung asawa ko na may asthma. Nakakaano po yung asthma, nakaka-epekto po sa kalusugan na namin. 塔尼火山位在马尼拉以南大约65公里的所在，是世界上上细活火山之一，也是菲律宾第2活跃活火山。过去450年来，总共至少爆发34摆，最近一摆爆发是在1977年。在前上个严重是在1911年的迄摆，造成1335人死亡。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太空总署 NASA 测集体完成训练太空人举行结婚典礼，这批受训的有6个查某、7个查甫，因所组成的团队未来会去到月球以及到火星顶头。美国太空总署阿提米斯计划13名成员10号出现休斯顿的结业典礼，因是2017年为18000名申请人中拣出来精英中的精英，有飞行员、科学家、工程师以及医师，其中2个人属于加拿大的太空总署。1983年起，加拿大就是 NASA 训练计划的成员。以2024重返月球，2030年中期定入火星为目标的阿提米斯计划2年课程包括 NASA 水底中性铺力实验室的太空漫步、机器人技术、国际太空站系统加 T-38教练飞行机，佮加上奥文课程。Astronauts could one day, in fact, walk on the moon as a part of the Artemis program, and perhaps one of them could be among the first humans
to walk on Mars. 这批太空人唔但性别平衡，自会分布也多元。13人中有5名是优秀人种，像非 AA 地质科学家杰西卡·沃金斯，和会出身美军海拔特种部队，有哈佛医学博士学位的张妮珍，甲捌伫阿富汗战场飞过直升机，毕业自麻省理工学院航空工程系，头一位伊朗的美国太空人，杰斯米蒙贝里。One of the reasons I love working in human space exploration is it's something we generally all agree on and unite on. I think it is an area where we see diplomacy where we don't see it in other areas, and I think that has an impact. You know. 伫这批新成立军加入了后，NASA 太空人增加到48人。记者综合报道。今年伫日本做20岁成年礼，也就在13这天，这回也是令和时代头一个成年礼。有人爬到奥萨卡上界悬的大楼，另外也有人参加乐园所举办的成年礼，要来庆祝家己满20岁啊。讲到澳洲的野火是烧甲真厉害，专家估计上无有8亿只野生动物互烧死，无就是受到影响。澳洲政府也要投入10亿的大票来救灾。目前伫新南威尔斯也已经空投2栋的菜色牛食，要来互这无他这动物来食。对直升机顶面甲一箱一箱红菜头甲番薯空投到地面，点名机随后翕到小型的大气出现，摸到救命牛尸一直去。澳洲野火炭烧3个外月，刚若是在新南威尔斯就烧掉500万公顷的林地，也有8亿只野生动物被烧死，也是找无物件通食。包括澳洲特有的大刺、无尾熊甲虎刺，为了抢救这个恒温生存的野生动物，相关单位已经在国家公园内底空投2栋的蔬菜牛尸。Today we're making an announcement about $50 million as an initial contribution to protecting our wildlife and restoring the habitat. 澳洲当局当时在8月宣布，会用5000万澳票，大约合10亿大票，争取救助野生动物的经费。澳洲环境部长表示，其中一半用在野生动物的医疗照顾和安置，并且致力复原和野火烧去的栖息地；另外一半用来抢救面临生存危机的野生动物。实际上，在这波野火炭烧进前，澳洲已经连续几年考察，有真侪绿岛走入去澳洲南部原住民所在所在来采水甲食物。这绿岛污染人类的饮用水，抢走有限的粮食，所以澳洲进前宣布展开绿岛的捕杀行动，有计在5天内底对空中射杀上万只绿岛。而这项政策也引发部分非洲国家不满，批评应把绿岛送回非洲，无需要赶尽杀绝。澳洲受到气候不正常的冲击，造成高温、烤化甲野火危机一直来，那引发动物甲人类小至像水资源的困境，也让野生动物面临前所未有的浩劫。记者综合报道。在日前，国军发生乌鹰事故，国防部第14也会在空军的上山指挥部举行参谋总长新1名顶8名将士的告别式。13下晡也对3军总病院移灵到空军上山基地指挥部，移灵的车队专程龙驶真慢，一路有19台致敬点，开放予众人甲因哀悼。警方用重型机车做前导车，而且由宪兵车、警备车附上乌鹰孙一将士的观察。上头前分别是参谋总长辛1名、总司官长韩正宏、中将伊清文、总强8孙一将士。下晡5点到台湾西离开3军总病院的怀德厅，准备刷连去松指部。路边当看到官兵列队行礼，民众一国旗。刷连的路线沿路经过空军司令部、海军司令部。车队到国防部大门口的时，除了国防部长颜德发带国军官兵致意，总统蔡英文嘛亲身来现场哀悼孙一将士，场面真庄严。任务已经结束了，谢谢您们。我们保证会恪尽军人职责，竭尽忠诚，坚守岗位。愿您们一路好走。刷连车队规个过程是慢速引导，嘛规划19位的致敬点，开放民众做伙来向这8个国军英雄致意。车队上尾来到松指部，14个伫遮举办公祭仪式，而且嘛开放民众参加。啊，若是车队启练进前，陆军礼炮连会发射19响来致哀。空军嘛会安排4架换上2000战斗机击空冲场，而且采取对输致敬编队，向定英雄袂阁倒来啊。这场丧礼也是伫咧前总统蒋经国过身以来上大规模的官方丧礼。记者综合报道。
在去年香港发生反送中运动，互认为是影响台湾这回选举的因素之一。也在总统蔡英文连任了后，有香港的学者认为讲，两岸的关系是继续无互动，不过民主意识的传播，适合带动民间的交流。 香港特首林郑月娥13号参加亚洲金融论坛，讲到香港为去年到今嘛受到贸易争议，还有政治这因素，面对未少的挑战，安国嘛表明讲有信心会当来化解。We have experienced considerable social unrest and challenges in recent months. Through the concerted efforts of the government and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I'm confident that we will bridge our divide. That we will realize the common goal of a reunited community and a flourishing economy. 林郑月娥有自信会当重整香港的社会，啊，国香港爆发反送中以来，到今嘛抗争也无完全结束，嘛互外界看做是影响到今年台湾选情的一大因素。未少香港政界啊，个学界人士特别来台湾观察这选情，有学者是认为，这摆大选总统蔡英文连任，是台湾民众拒绝一国两制表态，未来两岸关系唔来继续冷冻，嘛影响到台湾甲香港的关系。港台关系已经差不多处于一种冻结状态，有可能香港政府配合这个北京政府的做法，慢慢把台湾在香港官方机构或者是办官方机构哪一种人员，不能够把它调查过来。学者认为，受到中方主导的香港政府，未来对台湾继续停止咧官方的活动，按国民间的交流会转做更加频繁。 这摆台湾大选结果，鼓励着支持反送中香港人的气势。香港嘛已经有民众准备咧19号来发起游行，要求政府赶紧来回应这5大诉求当中的真普选，若无该互有国际来制裁香港的官员。记者综合报道。 总统蔡英文这回会当顺利当选，针对着两岸关系，伊也讲到和平、对等、民主对话这8个字，希望会更加中国重新对话。不过有中国的学者也认为讲，蔡英文伫两岸关系是大正经，拒绝一国两制，佮再加上这回有800万的新民意甲支持，一定会更加稳定。另外，国民党这回是输舔舔，这也代表着9日共识伫台湾无市场，也着爱有其他的论述。 总统蔡英文也伫选举国际记者会上特别强调两岸关系和平稳定的承诺，并且弹出和平对等、民主对话等8字，认为这是两岸中期良性互动的关键。和平、对等、民主、对话这8个字是两岸重启良性互动、长久稳定发展的一个关键。 蔡总统更表示，若讲北京尊重台湾民意，重视中华民国台湾存在事实，以和平加对等方式处理两岸之间的歧见，两岸随时会当中期对话协商。也毋过中国学者认为，蔡总统对两岸态度明显强硬，加上这摆民意支持，要中期对话协商根本不可能。我们看到的是，他现在是有810多万张票的支持以后，他是有恃无恐。那么他提出的条件。 实际上是要逼着大陆跟他沟通，跟他交流，这个是不可能的。李进光也分析，蔡总统明显拒绝9日共识一国两制，扫落来两岸关系应该继续真冷，更加不排除出现真大变化。这摆南亚伫选举大败，学者分析9日共识已经无清楚的空间，国民党也失去两岸危机权。所以国民党现在不有话语权，但他失去了先机嘛。 他让那个蔡英文这个取得了先机嘛，他反而这个两岸政策本来是他的强项，反而变成他的弱项了，这是国民党的问题啊。9日共识这个词的创作者郭安辉前秘书长苏启就表示，过去伊提出的红蓝绿小三角已经无啊，以后这阵中国甲民进党的斗争，国民党未阁有加息。 国民党应该建立新论述，也估计未来美中台大三角将比以前更加激烈。 这摆大选的结果对美中考验才大开始。记者综合报道。这回总统甲立委的选举，国民党伫台中甲分林拢输真济。国民党内也有真济人认为爱检讨。中部若赢执政的县市长，无认为讲这代表执政的基中果。另外，台中选选的洪志阳甲拍赢颜家的陈碧仪，拢继续伫咧走社票行程。
虽然经过一场苦战，也是落败，争取连任失败，无党籍立委参选人洪志勇，拜下晡也是悄悄来写票。感谢乡亲的数票，感谢数票。台湾基层党员陈佩维在高雄崛起，却是投入台中海线第2选区，挑战深耕地方30年的严家班，却是成功当选立委。何况这是今年上届予人意外的选区，伊下晡转来高雄写票。一个素人参政4个外月的时间，来打倒台湾上大的地方派的，这是直到我想伫全国选举内底会当上个凸显的代志。相反是深耕地方国民党婚姻官立委参选人张家军是张家军，却是败给民进党的老将苏治芬。国民党在婚姻官总统立委选举惨败，婚姻官长张立善表示无派系，只有乡亲贺定。韩国瑜是一个非常热情、非常诚恳、非常客气谦虚的人。我们没有办法抵挡大海啸，但是呢，我们须先接受这个事实。我们只有更深耕、更努力哦。这摆总统甲立委选举，台中市长罗秀燕当年创下立委6连任的北北屯选区，却是在新地会手中来失守。中部其他国民党县市选票也拢开甲无水，外界看做是执政的期中考。对此，伊下晡在台湾电话指定上年的时阵，强调拍拼最好工作，挽回民众的认同。选举因素很多了哈，那每个区域都有不同的状况，所以没有办法一概的评论。那我想，所有的从政人物对于最新的民意都应该有所体会并且要遵从。选举已经结束，国民党甲民进党政治版图也伫洗牌，立委席次甲选票消长，除了外部效应，再来保无讲势力的重症也正伫准备。记者综合报道。NCC 公布去年11月通信消费新数的分析报告，其中527件内面，手机电话申诉案当中有超过一半是互投诉讲通信的品质伤过歹，其中互投诉上侪业者就是台湾之星。NCC 公布去年11月份通信消费者申诉分析的报告，台湾之星互申诉总共132件，第二是中华电信116件，台湾大哥大98件，亚太电信是有88件互申诉的案件。若是部分业者用原因来看，申诉案件是行动通信率上侪。比较新的好像会山区比较不稳定。都有哪一家收视比较不好？亚太，朋友在用。他们说亚太好像是南部比较适合用。台湾之星发声明回应，起互申诉的案件主要是申请移动续约这挂类别的案件两件加所造成的。因为台湾之星伫咧11月举办双11网络门市即日核定的活动，请真侪用户来办，过程当中造成有一部分的用户申请的体验无好，会做未来活动规划参考。NCC 表示，102年开始，逐个月拢会公布通信消费申诉分析报告。就每个月的申诉，基本上就是看他的各业者本身处理的怎样。如果他的通讯状况、品质好的话，申诉案就不会那么多，整个趋势有下降。若是用去年第3季的分析报告来举例，消费者申诉的原因也是反映收信无好等等的行动通信上侪是占要高成。第二是过网申诉案件 ，NCC 表示会逐个月甲业者来开会，要求因改善。记者综合报道。有真侪人伫过年了后拍算要来换头路。根据着工课网站的调查显示，有87%外的人考虑去到外国来食头路，比去年84.6%搁较侪。其中，日本、美国东协拢是真吸引人的所在。这个在他问的查某囡仔，伊是捌伫咧台湾网络媒体担任小主管的路人，因为工作时间真长，压力真大，所以找到机会，伊就决定要去中澳的斯洛伐克做临时工度假。在国外啊，我觉得工作最大的优势是他们的福利。有关于年假这部分，就是30岁以下你就有20天，那你超过33岁就有25天的年假，不管你的年资多。还有这个有电机技术学历的 Frank， 原本伫某一间顾问公司担任工程师，工课做3年了后，逐个月薪水干那去互加800块，所以感觉要闭关是无简单，总来走去比利时食头路。即马等来台湾了后，是一个专职的直播主。外商的薪资条件高，可是他就是比较责任制，你可能会没有周休2日，或者是需要加班到9点10点。最近这几年，台湾薪水起的速度是真慢，真侪民众为着要有更较好的薪水，开始思考年后转职或者是去海外食头路。
根据 Yes123求职网上新的调查，有87.8%求职者讲考虑要去海外做工课，比去年84.6%更较悬，比例嘛创2014年以来上悬的。而且安尼算算咧，超有736万人想要做海漂族，上想要去海外食头路的地点前5大地区分别是日本、美国、东协地区、澳洲，也是纽西兰甲港澳。平均希望摕到2.12倍的薪水。台湾很多的这个企业文化跟饮食文化，我觉得跟日本比较有关系的情况下，确实蛮多人向往日本的一些这个服务业。那在美国部分，我们某种程度上也坦言看到科技业这边的一个交流。不过求职网嘛提醒，想要离开台湾找头路，除了爱适应环境以外，嘛该考虑到当地物价感是会当欠着钱，而且去国外做的若是服务业或者是较基本的餐饮工课，民众回来台湾了后，可能也是无法度替家己的履历加分，所以想要出国食头路，也是爱好好思考。记者综合报道。已经伫咧2016年动工的新北市安溪轻轨轻便铁路，打算伫2022年要来通车。新北市捷运工程局搁再提出开发案的变更，环评委员要求开发单位要注意施工期间所增加的空气污染，这个案件也互因修正通过。为着要解决暗坑仔地区因为人口成长甲山坡地大型社区一直开发所造成的严重交通塞车问题，新北市政府提出安坑轻轨开发案，已经于2016年动工，全长7.67公里，设有9座车站。捷运工程局搁一届提出变更，指出开发案的土方量会大大增加，变成原来的3.64倍。最深是挖到地下12.6米，那这个部分。造成这整个一个挖填土方量会增加的一个状况。开发单位嘛计算施工期间，附近社区总悬浮微粒浓度会增加达到达立方公尺30.5微克。环评委员要求必须要有减轻的措施。这么大的 PM2.5的增量呢，也应该要有一些抵换的减轻措施出来。毛环评委员认为要注意紧急防救灾的应变。为了因应气候变迁的临时跟永久的滞洪池啊。那么如何去做操作啊？那我想对于整个环境安全，那么其实是蛮重要的。针对施工期间空气品质恶化，开发单位表示会加强工地管理，像挖出来土顶头会砍风电的棚仔，嘛透过协助附近街路洗扫来做底检。最后环评专案小组决议，勘查案修正通过。记者林俊文、吴家宝台北报道。为着要表扬平常时真骨力做事的公车司机，桃园市交通局也举办票选5星级司机活动。其中，桃园客运司机黄俊雄经过票选18000名民众，该选作是上届前的公车司机。徛伫咧台顶接受5星级司机徽章甲奖状，伊是桃园客运驾驶黄俊雄，平常时负责驶桃园到高铁这条路线，对乘客拢嘛轻声细说。这款的服务态度，互伊伫咧桃园市交通局举办的5星级司机评比活动，得到上届有人缘的问奖这个奖项。开车的时候都把客人老人都是当成自己的家人一样照顾。那上车之后就是等他坐好就座以后安全了，我们才开车。那下车的时候，因为经常会固定路线所以乘客坐到哪一站大概都知道。如果他有忘记什么，我们就会提醒他。桃园市政府这几年释出真侪坐车的优待，亲像用市民卡坐车，坐一抓就送一抓；坐捷运转公车也有优惠等等，这互公车的运量逐年拢成长。这届司机的评比活动，也互民众有机会向平常时真用心服务的司机表示肯定。分别透过票选的方式，我们把桃园最好的司机也给展现出来，利用颁奖典礼的方式，让大家也给他鼓励，也给他道贺。这届评比分做绩优组、安全组、人气组甲必备客票选组，总共有18000个乘客参加活动，竞出桃园优良的5星驾驶19位。得奖的司机唔但有奖金，也佫有荣誉徽章甲肯定的票啊！希望提悬驾驶的荣誉感，也互市民伫咧坐车的时阵佫较安全舒适。记者综合报道。屏东的高手是做爱故乡，乡公所逐年也举办做爱评鉴，农民也利用比赛交流种做爱技术。今年是谁摕到冠军呢？咱做回来看。这款青金金佮金骨的蜜枣看起来真好食款。这是屏东高手乡公所举办的蜜枣评鉴赛，总共有36个果子农参加。做伙评比，
甜度、重量、外观和口感，上尾是牛立丁得到冠军。品种是高雄8号珍宝，它的特色是果重平均大约有180公克，果色亮丽有光泽，像上蜡一样。还有就是它的甜度呢，大概将近14度。高树乡种蜜枣面积约400公顷，占屏东县7成，会使讲是蜜枣的故乡。原地种分晓的牛立丁，10多年前开始换种蜜枣。伊讲要种出口感脆、甜度约14度，粒头袂输是青色冷固的蜜枣，伊的撇布就是用草生栽培，改成那个草生栽培的，就是杂草现在就是没有在做那个喷洒农药啊，然后就是让草生这样子跟藻质源一起共生的。高树乡公所透过蜜枣的评鉴赛，提供农民交流的机会。即阵蜜枣大出当着时，乡公所嘛讲，希望消费者经过节时会使加选择蜜枣，同齐支持用心种植的农民。记者综合报道。搁在2礼拜就要过年咯，公司台记台昨伫大稻埕有举办新年的庆祝活动，邀请大家做伙来写台记春联，也要祝所有观众朋友新年快乐。我予伊规家伙啊，亲像头拄阿上兄讲的，全家有智慧。今年春节是台记台开台了后的头一个过年。为着要感谢观众朋友的支持，台记台甲台北市商业处超新年台北年会大家合作，12即天伫咧大稻埕永乐市场举办写台记春联的活动，现场嘛准备印好的台记春联，请民众排队来领。公司董事长陈旭秀嘛来现场甲大家拜年。今日真欢喜，阮伫遮要办一个，大家来用台语来写春联吼。是。咱知影英国写春联拢是用华语咧写春联。用华语写。但是即马咱要用咱的母语来写。台记台进前伫面册邀请网友结头壳创作今年的台记春联，经过票选，得票率上悬的是金翅迎新开台丰春。创作者嘛特别来活动的现场，甲大家解说即句春联的意义。我是要祝福公司台记台呢，伫咱的金翅年，会当迎接着新的好的开始，迎接着新的好的开始，金翅着迎新哦，祝福着兴旺的生机，甲发展，开台丰春，做上界赞，上界受欢迎的节目。台记台开台了后，一直推送台记文，毋那节目是全台语发音，字幕嘛是用台文字。即摆举办台记春联活动，就是要互大家更较熟悉母语，用母语写春联，甲讲好话，嘛希望每一个台湾人伫新的一年拢会使平安顺遂过好年。记者综合报道。明仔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北部地区对12度到20度。中部地区对13度到23度，南部地区对15度到27度，东部地区对16度到24度。再来看外岛地区，对12度到20度。一个未来3天气象。节目最后也带恁来去看古水的麒麟鹿仔囝，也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嘉豪，马仔更的时间，咱再会。